今天给上海的一位车友的进口大众途锐解决问题，发动机不大修，解决异响；发动机不大修，解决异响、漏气、漏油。我呢，过来开了3个小时40分，算快的了，3个小时，上海过来。3个小时13分钟。启动，不要好的嘞，可以，好的都不用换，不要。大概2、3个月前开始上的，然后就关注了。你是在抖音还是在那个头条？我在今日头条上。头条上。对。这拆张紧器就得拆后盖，拆后盖就得拆机械增压，同时还要拆气门室盖。所以说拆这个东西啊，为了拆很多不相干的东西，很多管子老化掉的啊，一次性要换掉。这个发动机里面嘛，怎么说呢？颜色有点黄啊，要么机油用的只能说凑合啊，也没有说那么好。拿走了，你这样拿不就好了吗？啊好。那这根管子碎掉了，对吧？先换掉这根管子，3.0T 的啊。你看之前被人用胶布粘的，肯定漏气啊。上面固定。这个前面水管嘛老化掉了，漏水，一碰就咔断了，对吧？换掉。这个机油啊，就是在某汽修连锁机构，对吧？名字就不点了啊，反正你懂的。为了撬2个后盖，啊，这些东西都要扒拉干净，都是事情，对吧？胶感觉不粘嘛，它。就是后面的张紧器坏掉了啊，等下捞出来给大家看啊。在下面是很好松的啊，在上面位置比较窄。这已经没有什么弹力了，很轻松就能捏下去了。这是改进版的啊，我告诉大家怎么样区分改进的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它的代工商伊娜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伊娜如果说是铸造的时候浮雕的，那是改进的啊。像这种是花纹是凸雕的，那是老型号。为什么要抬缸盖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看到没有？这个螺丝死活都下不来，不是我们给它拧滑了啊，这太紧了。断掉的轨道拿出来，就是这个轨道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轨道看到没有？掉下来了，这已经碎掉了。所以我说没声音了。对呀。掉下去它就磨到这个对离合芯了。对呀，所以说那个轨道，这个积碳啊，有呢是有一点的，这个汽油添加剂用的有好处的，但是就是说你稍微要用的多一点，一箱油加个1瓶吧，好吧？这个位置啊，看到没有？位置比较小啊，装饰已经装好了。啊，核桃沙挖煤好帮手。你看啊，这个是没有挖过的，对吧？这个呢是挖过的，是不是啊？这很明显，对吧？这个就是对比效果。看看这个，全黑的，是吧？那这个嘛，咱们就在下面解决了啊，等着上去再搞了。啊，搞干净了，哎，打干净了，打干净了，哎，都是在地上打的，床上50，地上10块。气缸长啊，顺风车发过来了。啊，可以了，记定了是不？好。这他娘的位置老小了。上水管，搞的。再坚持坚持啊，马上就搞定了。这个增压器装上去之后呢，总算有模有样了啊！本来昨天都好了。这个螺丝滑，那个螺丝滑，这有一批途锐啊，它这个螺丝很容易滑，很容易滑的。起，好，刚开始呢油没上来，所以声音比较大啊。熄火吊重新再打一下。你先熄火吊，先再打一下，再打。开过声音，再发掉。正常了，这样就正常了。回去机油用好一点。这个东西重力是怎么的？啊？重力多大？没事的，过一会儿就不正了。冷车嘛，现在。
啊，没有故障，没有故障，没有问题，那这样是最好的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变没故障了。这个发动机啊，先进去了啊，因为门口在挖路，我再不进去的话，连车都出不来了。完美交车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新年熊猫开心店。